你是在哪儿捡的柔柔的？平山小学。平山小学哪个门口？哪个路口？哎，这个老爸总算知道回来了。哎，伟峰哥，怎么是你啊？我给你姐姐带了头疼药，你们可以在国外用。 哦，谢了，进来坐吧。好。来这边。哎，回头你看啊，这个你们要是还需要什么，你跟我说，我回去给你准备。你们一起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东西准备的齐全点比较好嘛。嗯。哇，又是中药，嗯，好浓的中药味儿啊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个。 是我这两天收拾的时候翻到的，这是我们小时候拍的照片。你们这一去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回来了，所以我就翻拍了一张，给你们留作纪念吧。原来这照片你还留着啊？哈哈，你看，我小时候看上去就很可爱，对吧？姐姐也蛮漂亮的，就你少一颗牙。哈哈。哦，一定是爸爸回来了。 我去开门。哦，肯定是这个臭老爸回来了。十颗牙，不是挺标准的吗？哎，爸，你又喝醉了，真是的，受不了你了。哎，我来帮忙。我没喝醉，帮一下忙。我就喝了一点儿。不行，我跟你说说。哎，上一次你告诉我那个洋酒的名字。 叫拿破不尔伦，好了，不要乱说话了。哎，孙叔叔，你先坐啊，我扶我爸爸进去。好，你说这个外国人见面啊？哎，他人家好有礼物，爸，怎么这样啊？爸，喝醉了，你去招呼一下孙叔叔，我扶爸进去。啊，孙叔叔，不好意思，我爸给你添麻烦了。没有，哦，美丽啊，那个。 怎么了，孙叔叔？没有，我是想跟你说啊，加拿大这会儿挺冷的，自己要多保重啊。对了，照顾好你爸。嗯，好。那我先走了。慢走。 孙叔叔人真不错，虽然我不是汪璇的女儿，但他还是这么关心我们。姐，哎呀，你快来帮忙，我搞不定老爸！你来啦！哎呀！我那天开着车，刚好经过一个十字路口，他呲溜一下就钻出来。 我立马一脚就踩着刹车。这个路口确实离我当年弄丢柔柔的地方不远。当时我竟顾着孩子走丢了，怎么就没想到去哪儿找找呢？这是柔柔，没有错。原来美丽就是柔柔。原来我真的找到孩子了。 终于把孩子找到了，老天爷，为什么要这样捉弄人？王璇，让自己好好睡一觉吧。 你看，你这段时间天天失眠，再这么下去，身子会毁的。我知道你心里放不下美丽，但她也只是出国，又不是和你永不相见。等过个半年，事情缓和一些，你要想去，我陪你去，好吗？睡吧。
了还有人找你啊？公司研发多年的产品要量产了，总有这样或那样的一些状况，是吧？我去处理一下。嗯，早点回来啊。好的。嗯，是。这么晚跑来干什么？你有什么事情不能等到明天到公司来找我？徐总，有些事情真的等不及，我必须要现在跟你讲了。蒋美丽她不是假的，她就是柔柔。孙景生，你疯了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徐总，我没骗你。你孩子走丢了，之所以找不到，不是因为别的，是因为他出了意外，被车撞了晕倒。是他现在的养父把他送去的医院。徐总，这事千真万确。你说的这事儿，是江美丽的养父告诉你的？是的。不过他当时喝得很醉，可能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这真叫灯下黑。我们一心只想找一个人能够冒充柔柔，可偏偏就忘记了，越是符合条件的人就越有可能是柔柔自己。也是冥冥之中自有注定吧。徐总，快把这个消息告诉王璇吧，他一定会很开心的。不行，你现在告诉他真相，那不就等于告诉他我们之前一直在骗他吗？那至少我们要告诉一下蒋美丽，好让她心里有个数。这又能改变什么呢？对美丽来说，除了不是冒充这点，她经历的一切跟现在完全一样。锦生，我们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徐总，可是如果不告诉蒋美丽的话，那他就不知道自己正面对着的是自己亲生的母亲，那他跟汪璇之间就永远也不可能有真正相认的一天了。不对，徐总，我觉得还是应该告诉一下江美丽，这样对美丽对汪璇才公平啊。徐总，锦生，我知道你心里边一直觉得对不起汪璇，想弥补他，但是你想过没有，如果现在把事情说了，让本来已经解决的事情又起了变化，私生女的事情如果再这么闹下去，万一惹出更大的麻烦，这个责任你担当得了吗？听我的，等到了加拿大之后，等美丽的心情也平静了，你再慢慢跟她说。徐总，您说的有道理，那我就按您说的办，等到了那边以后再告诉江美丽。总监。姐，宋文强，你门敲那么大声干嘛？怕没人知道你进来吗？公关部又打来电话说拍到季晴跟小莫约会，怎么处理吗？怎么处理？叫公关部自己处理啊，问我干嘛？哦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来来来来来来，问你个问题啊，就如果一个女孩子花很多的心思帮你准备生日，而你因为一件小事情而板起脸凶她。他是谁？江美丽吗？什么什么？我在写新歌，写歌懂吗？嗯，那你觉得那个女孩会怎么样？生气啊。那不然呢？嗯，那你觉得这个男孩该怎么做？不会吧，总监，你可是写了上百首卖座情歌的人，这种问题你问我啊？
原来你是……哎，我再给你机会表现，我倒要看看你那个该进厂维修的脑袋能想出什么创意来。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一点都没开窍。对不起啊，总监，我努力去想。嗯，对，听好了，我要的方向是不要太直接，但又不能太不着痕迹。同时呢，一定要让那个女孩感受到，深深的感受到那个男孩的歉意。当然，重点是不要手，不俗，不直接，不着痕迹。不是不着痕迹，是不能太不着痕迹。哦，不俗，不直接，不着痕迹，不俗，不直接。不俗，不直接，真的是一脸的不靠谱。宋一强说的话呢，用才怪，还是靠自己吧。哈，我本周的星座运势超适合告白的，你看。莎莎姐，你真的打算和你那个他告白吗？哎呦，我们都已经暧昧那么久了。我相信他也应该很喜欢我才对。七七夫人都说了，我们今天水瓶座告白成功的几率有99%。哎，这么好的时机，我怎么能够放过呢？而且七七夫人说的话从来都没有不准过。总监好。总监。嗯，没事，你们聊你们的。可是莎莎姐，你看这。本周因为水星逆行，凡事都将遇到麻烦波折，需要有更强大的毅力才能达成目标。这样你还想冒险告白吗？当然，别的不说，毅力可是我的强项。而且我现在都这把年纪了，你们的青春可是很有限的。为了我将来的幸福着想，我一定要主动出击，加油！好，帮我集气，一号，回去上班。好。这女人呢，就是头发长，见识短，这种鬼话也相信。王老师。这时候打来，不知道有没有打扰到关总监啊？不会，你请说。啊，有件事情，我想请关总监帮忙。啊，蚊子都欺负我。哇，棒！其实我好羡慕这些蚊子，想飞哪儿就飞哪儿。是啊，爱飞哪儿飞哪儿，想要谁要谁，哪像我们呀、啊，天天困在这里，啥事儿都干不了。哎，关总监回来了。哟，关总监，今天回来这么早啊？啊，有点事。美丽，去换件衣服，带你出去。去哪儿啊？你之前去的那家幼儿园，他们院长打电话给我，说小朋友很想念你。真的？嗯，我带你去跟他们告个别吧。可是万一被那些人发现的话怎么办啊？你放心，我让一强放出消息，今天守在医院和你家的记者都去追季晴的绯闻了。那是不是这样，我就可以去医院看我老婆了？啊，对呀，我也好想妈哦。那你们自己小心一点。想你们，所以今天终于有机会来见你们了。
之前姐姐教你们唱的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那我们一起来唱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我们坐下吧。小朋友们，那我们先来唱《小星星》好不好？好。一闪亮晶晶。唱完这首歌，姐姐就要跟你们说再见了。我们唱什么好呢？唱《亲爱的小孩》吧。这首歌比较有意义。开始了。小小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朋友都已经离去，留下了带不走的孤独？漂亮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弄脏了美丽的衣服？关总监，我反复听了你给我的录音，他确实是个好声音，可惜啊，我们母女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合唱了。所以能不能请你帮我一个忙，让我和美丽一起唱？聪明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遗失了心爱的礼物？在风中寻找，从清晨到日暮。我亲爱的小孩，为什么你不让我看清楚？是否让风吹熄了蜡烛，在黑暗中独自漫步？亲爱的小孩，快快擦干你的泪珠，我愿意陪伴你走上回家的路。唱太好听了，要不你再唱一个吧？我也觉得我唱得很好听，你跳得也不错，长相也不差吧？为什么那些人这么没有眼光，都不欣赏我？也许你还没有碰到伯乐呢。如果你碰到一个真正懂你的人，说不定你马上就发光发热了。伟峰哥，你别安慰我了。哎，我说的可是真的，我真觉得你唱歌特别特别的好听，我没有骗你。只有你跟我爸会这么说，可惜你不是唱片公司的人。唉，我还是赶快抓紧机会多唱几首，等到了加拿大可能没有机会唱了。点歌。啊，对，你多点两首啊。没事多吃苹果啊，突然想起苹果姐姐。这些日子啊，不是提心吊胆，就是伤心难过。好久没这么开心了。万一，谢谢你，我会永远记住这一天的。
哎，既然已经出来了，看有没有什么想做、什么想买的，可以一次过陪你一起完成啊。嗯，我想去看我妈。可以啊，但不急啊，那可以晚一点。那我想回住个地方看看。而且星星夫人都说了，我们今天水瓶座告白成功的几率有99%。哎，嗯，对，我跟莎莎是同一天生日，她家这会儿又刚好没人。可以，潘总监。喂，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车停那边，我们得坐车去。之人才留下孙景胜这个祸害，搞得整件事情风波不断。现在又多了一个江美丽，如果她也学孙景胜，隔几年就拿这事来折腾我，我苦心经营的事业和家庭就全完了。算了，本来我还想花点钱了事儿，把他们一家人送到加拿大，现在看来这条路行不通。钟明，就按我们上次说的办。是。以前放学以后，我就跟美妍从这里走路回家。路过杂货铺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买点零食。我们有一次啊，好不容易攒了钱买了一只冰激凌，刚刚舔了一口，突然有一只狗就跑出来，把我们吓了一跳，冰激凌就这么掉到地上了。当时如果不是我死活拦着，美妍真的要趴在地上去舔那个冰激凌。哎，后来我们两个姐妹啊，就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冰激凌融化了。最后啊，我也哭了。自我有记忆以来啊，我就是在这里长大，这里充满了我童年的回忆。如果你看这个中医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打给我，我介绍个西医给你。不用了，我就喜欢中医。哎呀，这么不凑巧，不在。老板电话几号？我把他叫回来。喂，你一定要把人搞得那么难看才高兴是不是？对，我对伟峰是有好感，但是我从没打算说出口。我只希望跟他保持现在的关系。你写过那么多情歌，你真的懂这种心情吗？我就知道你不懂，因为你向来都是被喜欢的份儿，又怎么会知道偷偷喜欢一个人什么感觉啊？我怎么会不明白？我懂。看着你说不出口，这首歌就是我描写这种心情的创作，它曾经是排行榜上10几周的冠军，我怎么可能会不懂呢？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回家看看了，走吧。这里住了20多年，每一样都舍不得，可是又带不走。我想打扫一下。不是已经委托人打扫了吗？何必多此一举呢？总归是自己的家嘛，不管住多远的门，还是希望它是干净的。
请我吃大餐，我先上去拿点东西，我马上下来。敏言，嗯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嗯，我知道你明天就要走了，我现在不该说这些。可是我怕我要是不说的话，以后就没有机会再说了。敏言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很喜欢你。微风哥，我知道你对我很好，可是我一直把你当哥哥。你难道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对不起，伟峰哥，其实我遇到了一个人，他好像有点喜欢我，虽然他还没跟我表白。那如果他不跟你说呢？就算他不说，我也不会接受你，因为我对你没有那种感觉。伟峰哥，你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人，我们全家人都很喜欢你，尤其是我姐，她对你赞不绝口的。我相信你们两个应该很配。我和你姐没什么的，你不要误会。我的意思是，美丽她很好，而且我和她也很聊得来。可是我一直把她当妹妹，当朋友，我没有任何想法的。我和她不可能的。可是我姐真的很欣赏你啊。当然，我知道感情是不能勉强的，就像我对你一样。哎，伟峰哥，我们一直做好朋友吧。我相信做好朋友比做情侣会更好，会更久，好吗？那我先进去了。那我在这等你。没关系的，你先回中药铺吧，你不要在这儿吹风了，而且你不是还有东西要拿给我姐吗？可是没关系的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待会儿过去找你。好了，你妹走了。我不想说，别说，别有人强迫你非要现在说话不可。我没事啊，我只是觉得有点小丢人罢了。在被别人拒绝的时候，既然你在我旁边，其实我早就知道伟峰喜欢美颜这件事了。我对自己说过很多遍不要喜欢他，可是我心里又安慰自己，反正他还没说出口嘛，那我偷偷的喜欢他应该也没什么关系吧。可是现在没人知道你听见了，你可以把我当空气，当个死人也可以，你还是可以继续喜欢他。这次我是真的要放弃了，不然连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很差劲。看来你说错了，今天不是个告白的好日子。好了，江美丽，别哭了，为了一个家人掉眼泪还有道理？为了一个不爱你的人，这多傻！放心，
总有一天你会遇到一个比他更懂你、更珍惜你的人。好了，赶快把眼泪擦一擦吧。你踩到了。我知道，我，纯粹就是，担心怕如果你哮喘发作了，如果没有塑胶袋会造成不必要的误会。我不是随便携带，只是刚好今天带着你。哎，你不是要出来看你妈妈？走吧。我上去了。啊，我去给你买点吃的。星座运势，该死的塑料袋，该死的告白，该死的水星逆行，还有该死的莎莎。关总监，这么巧，你在这里啊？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才对。哦，我就有个朋友住院嘛，我来看看他。今天这一身怎么样？好看吗？你的暗恋对象。哎呦，你怎么知道？那天在茶水间，你那么畅快的说着，就算我不想听，都飘进耳朵了。嗯，对不起啦。哎呦，对啦，他住院啦。我想说，之前都没有机会让他知道我喜欢他，所以。我想要趁这个机会跟他告白。劝你最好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肯定会失败。老婆，明天我就带着两个女儿去加拿大了。这里啊，有徐先生给你派了24小时的监护看着你。要不然我也不放心走啊。我去了那边啊，先把你打点打点啊，等一切安顿好了我再接你过去。你放心吧，两个女儿我会好好的帮你照顾着，到了那边啊就能把你的病治好了。等你治好了病啊，我陪着你再去逛街看风景。哎，我咋不认识路？我现在已经开始学英语了。哎，那个，你好，叫 How are you 啊？那个抽屉里就有垃圾袋。我知道啊，可是那个袋子有点小。哎，可惜发现的太晚了，明天就要出国去了。关毅，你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又能为你做些什么呢？
莎莎姐早。莎莎姐早。莎莎姐，回神啊，你怎么了？我失恋了。原来如此，那确实该黄晨。宋一强，你们家总监什么时候进公司啊？我想找他。你失恋干嘛找他呀？因为他是仙人在世，关帝爷下凡呢、啊。他讲的话神准的要命哎啊！昨天晚上关总监一看到我，就叫我不要开口，我没听啊。不然啊，我一开口告白就被拒绝了。他还发给我结婚喜帖。我要跟他的前女友复合结婚了。好了好了，别难过了啊，不就是被拒绝了，也不是头一回了。换个角度想啊，被一个不爱你的人拒绝，这样你才有机会找到一个真正爱你的人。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从现在起啊，莎莎姐咱好好找，说不定啊在这周围有一个深深爱着你的人，可你没有发觉呢。你说的很有道理啊，宋一强。爸早。早，啊，快吃，热腾腾的面包。哎，妈呢？这个时候不是应该在家吗？美丽他们全家去加拿大，妈是自然要去送的。哦，那个讨厌鬼终于要走了，走得越远越好。最好永远不要回来。啊，今天天气真是好。美爷美丽，孙先生车快到了，我现在拿行李去等他啊，你们快点。哦，好。美爷，你的衣服。哎呀，明知道今天这么早要出国，昨天睡那么晚。看你五点才睡。哎，关总监，差不多了吧？嗯。关总监，这段时间很谢谢你的照顾，希望你之后可以多联系我们啊，或是你可以来加拿大找我们更好。嗯。嗯。好了，美爷，我们走吧。最后觉得爱了没有任何理由，我的脑袋只为你转动，眼神别再闪躲，承认你也爱了。最后觉得爱了没有任何保留，心都交给你还嫌不够，才发现生命中因为有你。能恢复到一个人清静的日子，不要一大早起床就喝黑咖啡，会伤胃的。要真想知道咖啡豆放在哪儿，你得先去冰箱里拿牛奶喝。多管闲事。天气冷，把牛奶放到微波炉里热一下吧。碗也帮你准备好了，就喝口吧，喝完我就会告诉你咖啡豆放哪里。很好，
很好。你听话把牛奶喝完了，那我现在就揭晓答案。咖啡豆放在你放公仔的柜里。啊，放那儿吧。小心啊，很重的。姐，我们真的要离开家乡到加拿大去吗？我长这么大还没有去过那么远的地方呢。放心，有我跟爸陪着你呢，只要我们一家人在一起就没什么可怕的。嗯，美丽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知道你就要去加拿大了，妈给你准备了些东西。加拿大气候干燥，如果不保湿，皮肤会又干又痒，会很难受的。这个时节，加拿大还在下雪，所以羊毛围巾和手套你都得带着。谢谢。你看，我都没给你准备什么。对不起，这一阵子给你添了不少麻烦。等我们去了加拿大，一切都会没事的。瞧你这孩子，怎么开口闭口都是道歉呀？都怪我，是我没能把握住我们母女的缘分，才会造成今天这样的局面。美丽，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吗？你替我捡了项链。您的项链。我的项链里就是你小时候的照片。第二次见面是在旅馆的房门口，那一次是我终于找到了孙哥，追问他你的相。你怎么了？你是没想到我找了18年的女儿居然就在我的眼前。其实我有很多次机会可以认出你，把你留在我身边，但是我都没能把握住。美丽，答应妈，去了加拿大别忘了妈妈，有空的时候拍张照片或者微信告诉妈，说你过得很好，只要知道你平平安安的，妈就放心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让你知道我很好的。有些话我知道现在说也许已经晚了，但是美丽，妈当初是下了决心宁可不结婚也要把你找回来留在我身边。你要相信妈，妈没有不要你，如果可以重新选择，妈宁愿放弃一切，宁愿付出所有的代价，都要把你找回来留在我身边。我亲爱的小孩，为什么你不让我看清楚？知道，我相信你。是否让风吹熄了蜡烛，在黑暗中独自漫步？亲爱的小孩，快擦干你的泪珠，我愿意陪伴你。这18年来，这条项链一直陪着我身边，现在就让它代替妈陪在你身边吧。留下了带不走的孤独，亲爱的小孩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的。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遗失了心爱的礼物？在风中寻找，时间到了，该让美丽出发了。
看看，你看看，你们是母女两个，他就算到了天涯海角，你们的缘分断不了啊！走吧，美丽。妈，一定要注意身体，不要挂念我。在黑暗中独自漫步，亲爱的小孩。